官玄宇宙少主叶关，是我认的大哥。族长认官玄宇宙叶关少主为大哥之时，万界诸天尽皆知。今日官玄宇宙有难，我汉族若是不出兵相助，天部之人如何看我汉族？万界诸天如何看我汉族？当然，我身为族长，不得不考虑我族未来。因此我决定只身前往官玄宇宙。不可，族长，你一人前往，这实在是太……我意已决。若是要帮，那就举族相帮。你现在不是我汉族的少族长，而是我汉族的族长。你去帮，就代表我汉族全族。若是战败，真宇宙追究，一样会牵累我们汉族。既如此，何不帮得漂漂亮亮？传令，我汉族年轻一代愿前往官玄宇宙，与真宇宙一战者，可随我们前往。姐，让你不去，你能做到吗？既如此，那我便只能全力支持你。好。可你知此行后果？无非一死而已。你认的这位大哥，真有那么好吗？当日他护我周全，今日我要护他周全。若是真打不过，死在官玄宇宙，那也没什么。玄界连家不行，爹，是你教我的，做人要讲义气。如今我朋友有难，我岂能不帮？你可知官玄宇宙如今要面对的是什么？是真宇宙！真宇宙！真宇宙又如何？叶兄不就是在对抗真宇宙吗？你叶兄有一个无敌的爹，你有吗？我觉得爹你也很厉害。我谢谢你看得起我。爹，你经常与我说，做人要讲义气。如今我叶兄有难，我若是袖手旁观，那岂不成表面朋友了吗？我一人前去，绝不连累连家。爹，你不说话，就是同意了。是要讲义气，可是那也要有实力呀。你这实力连诸天榜都打不上去，去那边又能做什么呢？你要知道，即使是诸天榜上的天才，在真宇宙面前，那也是不够看的。我知你的想法，也理解，但是如我所说，他们那边现在打的是高端局，一般人去，除了喊加油，别的什么也做不了。我知道，老爹，你去那边助助威可以吗？我不打架，你放心，我知道我自己几斤几两，不会去送死的。连城沉默，毕竟是朋友，虽然无法替叶兄战真宇宙，但现场助助威还是可以。今日他有难，若是我连助助威也做不到，那日后见到你说我尴不尴尬？老爹陪你去。传令，我连族凡人仙境以上强者，立即前来此地会合，立刻。老爹，你这是……既然是去助威，难道就我们爷俩去吗？那岂不是太没面子了？好。原界私家真的要去当炮灰？爹，你儿子我就那么差吗？哼，你现在才知道啊！司通天表情僵住，这是亲爹吗？莫说是你，就是诸天榜榜一去那里，都得被打成狗。你觉得你去那里能做什么？啊？别怪你老爹我说话直，你去那里连当炮灰的资格都没有。别看我，这就是事实。我承认，我打架确实不太擅长，但我骂人还是行的。你是要去骂死真宇宙的天才妖孽吗？骂得好的话，就算骂不死，也能气他们个半死。你不是老说我差点气死你吗？你，官玄宇宙与真宇宙之间的事情，莫说是你，
就是我们私家都没有资格插手。不对，是我们整个元界都没有资格插手。人家神仙打架，我们连凡人都算不上，顶多算大一点的蝼蚁，你明白吗？叶关是我认的大哥。然后呢？爹，我知道，我这一辈子都吊儿郎当的，做什么事情你都看不上，也正常，我确实不太行。我也知道，族中人都看不上我，他们都不希望我做世子，我也确实没有那个能力做世子。如果我猜的不错，老爹你与家族长老已经不打算让我做世子了，是吧？老爹，我不怪你，真的，我只怪我自己不争气。我说这么多不是想煽情，我就是想告诉老爹你，我想去观选宇宙。为什么？老爹，我的处境已经到锅底了，这个时候想逆风翻盘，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请外援。叶关？叶关？是的。你当他是大哥，他当你是小弟吗？爹，你糊涂啊！如今观选宇宙处境艰难，我这一去就是雪中送炭。那时我这大哥一叫，他好意思拒绝我吗？只要他不拒绝，那诸天万界就会知道叶关是我司通天的大哥。如此一来，老爹，你在推荐我做世子时，我把我大哥请来往这儿一坐，他妈的，哪个长老敢说话？那若是观选宇宙打输了呢？若是打赢了呢？我问你，若是打输了呢？我问你，若是打赢了呢？我是爹还是你是爹呀？啊！反了你了！要不要我认你做爹？哎，爹，你想想啊，观选宇宙已经与真宇宙打了数千万年，数千万年来，观选宇宙都没有败，这次肯定也不会败的。若是败了呢？妈的，爹你是杠精吗？要不是亲爹，我就把你送走了，太能杠了。爹，若是打输了，最坏的结果无非就是一死而已。你不怕死？我怕死，但是我更清楚，巨大的利益面前必定有巨大的风险。今日我不与大哥共患难，来日我岂能与他共富贵？想清楚了？想清楚了。姜老，你带着姜老他们去。为什么？你一个人去有毛用啊？去添乱吗？带着他们去，多少还是能帮点忙的，也能让你有点分量。不然你一个人去那里，即使你大哥把你当回事儿，别人也不会把你当回事儿。我明白了，谢谢老爹。你带着姜老他们去。可如此一来，岂不是会连累我司族？若是观选宇宙胜，我们还是父子；若是败呢？那对不起，我不认识你是谁。去吧。哎，等等！活着回来。嘿嘿，打得过的我就上，打不过的我就骂。臭小子！宗介，确定要去？去。你不是真宇宙的对手。打不过没关系，但人要到场。爷爷，我以个人名义前去，不连累家族。等等！传令，凡我宗族人仙境以上强者，立即赶来此处。爷爷，如果有选择，我倒是想站队真宇宙，可惜啊，人家不会把我们放在眼里，而观选宇宙的王却愿意将你当朋友当兄弟，
就凭这一点，我宗族也要相助他们，不能给你丢人。走。银河系银河宗，杨宗主，官宣宇宙出事了。说，真宇宙已经全面向官宣宇宙年轻一代宣战。年轻一代全面宣战？是的，宗主，我们如何做？还用问？传令，银河系所有年轻一代立即赶来银河殿，1刻钟内未到者，立即逐出银河宗，永不录用。来人！传令凤朝歌，立即召集我银河宗所有人仙境以上强者来银河殿前，1刻钟内我要见到他们，不来者立斩不赦。来人！上仙宝阁，立即启动所有通往官玄宇宙的传送阵。半个时辰后，所有人立即前往官玄宇宙。遵命。真宇宙。宗主，他如何了？少宗主他已于炼狱之中觉醒血脉，如今已达岁月仙境巅峰，他要冲刺神帝。叫醒他。宗主，这……告诉他，他弟弟要被群殴了。群殴？干他妈的！无边，你居然如此堕落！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僧无，你不在官玄书院做你的院守，跑这里做什么呀？无边，真宇宙向官玄宇宙全面宣战了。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怎么没有关系？僧无，我又不是官玄书院的。你也曾出力保护过官玄宇宙，这一次官玄宇宙有难，你真的要坐视不管吗？那王八蛋把我徒弟都杀了，还要我去帮他打架？唉，你说你收个徒弟，为何收个那种货色？他姑姑差点把我都给杀了。你知道天命的脾气，他没有杀你本体，这已经是非常非常给你面子了。你想想看，从以前到现在，他除了给他哥面子外，还给过谁面子呀？无边，如今官玄宇宙需要你。我不想再管官玄宇宙的事情，也管不了了。而且杨族已经出事，多我一个不多，少我一个不少。我不想再管官玄宇宙的事情，也管不了了。你真的不再管官玄宇宙了？还记得当年你与剑主他们杀入真宇宙，杀得真宇宙胆寒。僧无，好好念你的经，传播你的佛法。上面的事情你少操心，那不是你能管的。他是你兄弟的儿子，你们上一代没有打完的仗，
现在到这一代来打了，而他不过才18岁。不变，我已经将话带到了，去不去帮忙，看你自己。纳兰姑娘，这是官玄神甲。你为什么会认为我要参战？这一次很危险。他又不喜欢我。季玄姑娘，我也不知该如何面对你，但不管如何，我还是希望你能平平安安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如果出事，他肯定会很伤心的。上一次他就很伤心，只是他没有在你的面前表现出来而已。芊芊姑娘，这个给你。这是？此乃官玄神甲，目前我们官玄宇宙最强防御甲。为什么？你们都喜欢问这个问题。纳兰姑娘，我也喜欢小关。我知道。我们可是情敌。然后呢？你不怕我把小关抢走吗？谢谢。谢谢你当初舍命救他。当然，这是你与他之间的事情，本不该由我来说谢。但我还是想说声谢谢。纳兰姑娘。依依姑娘，给。试试。雷龙神杖，目前官玄宇宙最高级别的法杖，神帝阶级别。纳兰姑娘，这太贵重了。不贵重，这里面还有一件官玄神甲，你留着。纳兰姑娘，这……纳兰家微微一笑，没有再说什么，转身离去。小佳，你是不想他们出事？这一战，我可以与小关一起并肩作战吗？不行，他们若是出事，小关会伤心的。现在这种时候，大家齐心协力面对真宇宙才是最重要的。所有的儿女私情都是小事。叶关哥，伤势好了？好的差不多了。那就好。切磋一下。为什么？以前在叶家时就想与你切磋了。我告诉你，那个时候我也是想当世子，可惜前面打不过你，只能认输。那就切磋一下。好。但就在这时，异变突起。诸葛宁儿求战。看来我们的切磋要延后了。确实。谁来？我来。你不是他对手，让我来吧。那永别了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说好要一辈子在一起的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下辈子一起。等我。下一厉害，兄起的被你打死了。介意我恢复一下肉身不？介意，我很介意。别这么看我，当然你们看我也没有用，因为我这个人不要脸啊！我最喜欢以大欺小，乘人之危了。
就喜欢别人看我不爽，但又干不掉我的样子。你来打我呀，来呀！既然你选择不要脸，那我也不要脸。妈的，都不要脸，挺好啊。见到叶关拿出行道剑，那莫无脸脸上笑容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凝重。危险，这就是他此刻的感觉。能够达到他这种层次，对危险那是非常敏感。叶关拿着剑和没有拿剑对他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莫无脸盯着叶关手中的行道剑，内心深处弥漫起一股不安，而且越来越强烈。让他恢复肉身。叶公子，你快修复肉身吧。修复肉身后，我们公平一战。我们真宇宙最讲究公平。来吧。啊？什么鬼？你还要用剑啊？你也可以用神物啊。你不讲信誉。我承诺过不使用剑吗？你不讲信誉。安王，我是剑修，你居然不让我使用剑，你真宇宙就是这副做派吗？难道不怕万界诸天耻笑？叶关，你不觉得你现在很不要脸吗？安王，我是剑修，使用剑无可厚非吧？你不是选择不要脸吗？没关系，我也不要脸，我们都不要脸。你若有什么神物，尽管使出来，毕竟装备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叶公子，你当然可以用剑，这是正常的，也是应该的。真武榜上天才何在？被选的呢，都出来啊！哼，听闻官选宇宙多天才妖孽，来，你们都去挑战一下，喜欢挑战谁就挑战谁，记住，千万莫要留手，留手那可是对对手最大的侮辱。请官选宇宙天才四将。哼，叶公子，我们真宇宙与官选宇宙年轻一代开战，可没说一定要一个一个单挑。既然是年轻一代开战，那得给所有年轻人一个机会，让所有人都有机会上场。你觉得呢？战就战。场中官选宇宙这边，所有天才和妖孽都站了出来。他们看着远处那些真宇宙的天才妖孽，眼中没有半点畏惧，只有战意。官选宇宙真的没有怂过。以前人间剑主在时，官选宇宙没有怂，现在官选宇宙也不会怂。战就战。哈哈，叶兄，加我一个可好？连兄，你，叶兄，我连家虽然妖孽天才不多，但是也有一些。若是叶兄不嫌弃，我等愿意与官选宇宙共进退。连兄，你的好意我心里，只是这会连累你连家。叶兄，我既然敢出现在这里，就证明我已经知晓所有的后果，所以那些就莫要说了哈。叶关看向连双身后的中年男子，显然这是连双的父亲。连双的意思就是我连族的意思。多谢连族。哼，连族年轻一代都随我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这种时候怎么能少得了我？汉族，你，嘿，大哥，谢谢。哎呀，自家兄弟，谢什么？汉族年轻一代，随我来。我屈骨，大哥，大哥，我来了，我愿与大哥共进退，还请大哥莫要嫌弃我实力低。谢谢。嗨，自家兄弟，说这个干什么？说完，他看了一眼一旁的安王。古人有云，多行不义必自毙。这位姑娘，我看你年纪轻轻，姿色也不错，不如及早弃暗投明，嫁给我大哥，给他生个10几个娃，然后大家一起坐下来好好聊聊，
共建和平世界，岂不美哉？原件私家是吧？哼，正是。我记下了。原件私家是吧？哼，正是。我记下了。司通天眉头微皱，这时叶关突然说：“他就是安王。”闻言，司通天脸色瞬间巨变，双腿一软，差点没跪下去。完犊子了！司通天脸色顿时变得有些苍白，本来想表现一下，先气死一个对手，没想到骂到一个最牛逼的。既然真宇宙要群战，那就群战吧。来战！群战！双方所有人同时爆发出一道道可怕的气息，瞬间席卷诸天。哥，这么打下去，我们官宣宇宙的人要被杀完了。安王，官宣宇宙随便你杀，你想杀多少就杀多少。红天塔，打开天门。见到夜关开天门，场中所有神灵都懵了，这是要做什么呀？安王死死盯着远处的夜关，双手紧握，目光冰冷，不知在想什么。就在这时，夜关看着远处安王面前那里一大片的尸体，还有那些年轻稚嫩的少年，夜关突然轻声说：“对不起，放弃官宣宇宙，还能战胜，随我杀入真宇宙。”好，好一个夜关，有勇有谋有血性，很好，随我来。金姑娘，你怎么看？年轻一代的事，让年轻一代打；老一辈的事，老一辈打。我怕那个小家伙无法承受。他的出生是这片宇宙最高，可同样的，他要承担的责任也是这片宇宙最大。我们只能护着他，让他不被老一辈的人欺负。至于别的，他的路得他自己走。他们会回来吗？李半之沉默。会回来。李半之看向那扇天门，目光也是变得有些茫然。当年那一战去了好多好多人，可是回来的就几个。夜关带着官宣宇宙剩下的天才妖孽杀入天门之内，此刻他身后只剩下不到300人，其中最小的只有14岁，是一名剑宗剑修，天赋极高，现在就已经是剑帝，而且还是准大剑帝，潜力无穷。少年满脸稚嫩，脸色有些苍白，握着剑的手在微微颤抖着。见到夜关看来，少年连忙颤声说：“师兄，我叫小右。”小右，怕？不怕，我不怕死，真的。夜关微微点头，他目光自场中一一扫过，他看到了很多熟悉的人，但是也有许多人已经不在了。夜关沉默，曾几何时，他根本就无法体会老爹守护这片宇宙有多么的难。直到此刻，他才深刻地感受到守护这片官玄宇宙的担子有多重。可没有办法，总得有人站出来。老爷，我感觉这担子好重。
曾几何时，一直在想，若无青儿相伴，这活着似乎也没有太大意思。后半生为追逐青儿与老爹讲，不断努力，想达到他们那般高度。可奈何我的敌人总是那么的强悍，不叫青儿得死，叫青儿得成为靠山武功，我自然是不想死的。于是事件多了一位靠山武功。小塔沉默，杨家三代各有各的苦。叶关看似出道即巅峰，但是他的敌人也是一出生就巅峰的。青山剑主和人间剑主曾经至少还有发育的时间，慢慢往上提升，但是这一代真的一开始就在打巅峰去，而且是从开始打到现在，几乎一刻也未停歇。要知道，青山剑主和人间剑主17岁时面对的人都是最底层的存在呀。小塔现在一叹，他一开始一直怕叶关走上一代的老路，可却忽略了他现在的敌人，这担子确实很重。前期融合，还没来，天地间忽然变。我把他杀了。杀了？真的，我刚才没有吃饱，不然我早就把他打死了。这一战打完，给你做饭，好不好？嘿，好。太爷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如果我战死在这里，你与前辈把这8万姑娘救走，我带她出来，只想让她看看外面的世界，并不是想利用她，而且守护关玄宇宙不是她的责任。她如果死在这里，我死也不会瞑目的。好。8万看了一眼叶关，然后又看了一眼叶关的腹部位置，眼中有着一丝疑惑，肚子里有声音。他是不是听到我说话了？你觉得呢？小塔沉默。这个8万姑娘来历好生神秘呀。就在这时，那安王突然出现在震天门前，而在安王身后还有无数的神灵族人。安王看着为首的叶关，没有说话。到了这个时候，说什么都无意义了，因为不管是真宇宙还是关玄宇宙，都已经没有了退路，唯有一战。诸位，既来，那就去杀个痛快。前期融合，前期融合。
随着敖尖尖没入叶关体内，叶关的气息瞬间疯狂暴涨，眨眼间他便从神阶境提升到了地仙境，而达到地仙境之后，叶关散发出的剑势直接强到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。见到这一幕，远处一众神灵脸色顿时变得无比凝重起来。榜一在何处？刚得到消息，他正带人从无间宇宙赶回来，通知真神殿，让他们派禁卫军年轻一代的出来。如果可以的话，让诸神卫年轻一代的也都赶来，告诉左相，让他小心叶关手中那柄神剑的主人。还有，让他将远征军调回来，以防不测。安王，听令行事，莫要废话。叶公子，你应该是想杀我很久了吧？不如我们今日就来一决生死。你想拖延时间？我还是低估了你的剑。所有人立刻撤，等号旋。快撤！叶公子，临死前想问你一个问题，可行？不是拖延时间。你那剑，据我所知，不是人间建筑的，对吗？你本可以走的。是可以走，但是我身后就是真宇宙。你也知道你身后是真宇宙，那我问你，你真宇宙来入侵我关玄宇宙时，可有想过？叶公子，我曾阅读过关玄宇宙的历史。当年关玄宇宙并不是一个统一的宇宙，是你父亲后来统一的。你可曾想过，在曾经那些世界强者眼中，你父亲也是一个侵略者。这宇宙的本质就是强者为尊，适者生存。叶公子，可惜你不是真宇宙的，不然我们应该能够成为朋友。燃魂，开启结界。声音落下，他灵魂便缓缓地飘散。叶关沉默片刻之后，朝着震天门走去。他走到震天门前时，而在他面前有一道光幕，维度壁障。叶关看着这道维度壁障，神色无比凝重。芊芊，死去会死，你可愿与我一起？以前我愿意，现在我也愿意。你做什么？叶景帝，帮我照顾族长，还有叶族，我们可以一起扛的。我是大哥，我来扛。季玄姑娘，谢谢你曾经舍命救我，我一直想对你说些什么，可每次见到你，却又不知道怎么开口。总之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师姐，我一直想接师父来书院，可是我真的好忙啊，好多事情要我去做。师弟，我现在很能打的，我与你一起去，好不好？诸位，我们后会有。等等，太爷，你觉得真宇宙老一代会对我出手？以我对他们的了解，他们老一辈不会对你出手，除非你先坏规矩，比如老一辈人会出手救你。放心，他们真宇宙守规矩，我叶关也守规矩。他们不出动老一辈，我也绝不叫人。关玄宇宙输得起，也死得起。叫人，平心而论，叶关到目前为止真的没有怎么叫过人，就连行道剑都是能不用就不用。当然他也不迂腐，面对如此强大的敌人，如果太过迂腐，那就只能是蠢了呀。芊芊，我在。
一直都是你帮我，而我却没有帮过你什么，我有点不好意思。你我之间何必在意这些？饭呢？我的饭呢？说好10锅饭的。你为了10锅饭，从官宣宇宙追我追到真宇宙。保安，你是怎么进来的呀？跑进来的。跑进来的。先吃顿饭，然后再聊天好吗？叶关嘴角微抽，没有办法，叶关只能给把碗做饭。前辈，他为何食量如此之大呀？体质特殊。体质特殊？什么体质？神秘声音却不愿再多说什么了。八碗，要不你先回去，等我忙完之后，我再回来找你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为何呀？你是不是也嫌我吃多了？我以后每天少吃2口，好不好？八碗，前面很危险的。我可以帮你打架。我知道你想帮我，但是这一次去很危险，他自然不会认为对方追过来是真的为了吃饭的。这个丫头是喜欢吃饭，是比较单纯，但是她不是傻呀。那你与我一起回去好不好？来都来了，这怎么回头啊？开玩笑呢。那我与你一起去。八碗，这次去可能会死。哦。叶关无语，这什么态度啊？小家伙，我知道你不想他卷入这趟浑水，但我可以告诉你，他比较特殊，不会有什么危险。比较特殊？叶关看了一眼八碗，那我们一起打架能打几个？如果我吃饱的话，想打多少就打多少。叶关有些头疼，这到底要吃多少才算饱啊？滴一滴血进去。疼。10锅饭。不。外加10锅肉，锅锅不同。好。保护好自己。拖住他，等浩玄他们到来。杀！这不是你能破的，就算是我，也无法撼动此维度壁障。难道就这么眼睁睁看着？汉宗兄，你是体修，你撞一下，没准就撞进去了。我试试。你若回来，我这便是嫁衣；说是不回，这便是葬衣。疼啊！疼。大爷，无论如何，不要让这个丫头与我战死在这里。杀！诸位兄弟且退下，我浩轩来打。你记住了，最强的我来打。这是谁呀？知道我是谁吗？这不是封魔血脉，老姐。姐，我打最强的那个。这老姐看起来有点猛啊，这种老姐，老爹应该多生几个呀。请。再来。身为军人，
何须马国国事？兄弟们，若有来世，我们再做兄弟。芊芊，我在。这一次，我们可能真的要死在这里了。不怕。哼，诸位，今日是无法活了。既如此，就死得轰轰烈烈些。愿我来世还做真宇宙神灵。抱歉，不能陪着你继续走下去了。你不会死的，就算要死，也是我先死。问你最后一个问题，有喜欢过我吗？你先进塔疗伤，剩下的交给我。你养伤，我来。我们一部分人拖住他，其余人去杀了叶关，切莫让他恢复肉身，恢复实力。前辈，能透露一点他的体质？反正就是吃的越多，实力越强。吃就能增强实力？是的。难怪这个丫头实力这么逆天呢，光吃就可以。她跟着你后，实力提升了很多，因为吃的好了。如果我要是吃饱，我能打10个。诸位，此剑修在疗伤，此刻正是杀他的最好时机。我们若是一起联手，必能杀他。若是今日我等在此被他2人镇住，那我们将会被万界诸天笑死，也会被亲朋好友看不起。方才得到消息，诸神黄昏卫与禁卫军的年轻人都已在赶来的路上，我们不妨等等。那剑修实力极强，若让他恢复好肉身，伤势恢复，到时会变得更加棘手。因此，我们必须拖住他，等待援军到来。凡达到人仙境以上者，愿意的随我杀出去。阿丸，给他们表演一个撼天。嘿，造神！疼！看你是强弩之末，先杀那剑修。谁也不许动他！杀！死前，若是能吃个饱饭便好了。叶关连忙拿出一枚丹药给八丸服下。这个吃不饱。嘿，造神！为什么这么帮我？因为你对我好。就因为给你做吃的。是你从来不嫌我吃的多。傻丫头。去，你才傻，笨蛋，大笨蛋。八丸，去塔里面的世界吃好不好？塔里？吃饱再出来。我还能打。我知道，可是吃饱之后再打，会更厉害，是不是？好。塔爷，我记得我有个道印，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道印有什么作用？可以镇压对方的境界。镇压对方境界？为何不与我说呀？你一直也没有问呐。太爷，你他喵的是来给我人生增加难度的吧？